姑娘这，这我和他拼一桌，上两壶好酒。哦，行，好嘞。你啊，你不是和姐姐吵架的时候很厉害吗？现在怎么一个人喝闷酒了？嗯。 姐姐为什么那么相信那个许仙、啊，就是不相信我们？别把我和你相提并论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本是佛前坐下修炼的金属，因擅自用佛祖坐下的金莲打磨牙齿。 被罚下凡历劫，金属。 你诞于天庭，自幼聆听佛法，本应有更深的造化。诚然，你秉性顽劣，藐视佛法，罚你以原来面目回到凡间，重新修炼。 是我初下凡间，法力不济，被野兽追赶，却误入蛇洞。我以为我性命不保，但那蛇非但没吃我，还给我留出了一席之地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心智初开，一心想要修行，我便给他些指点。他是又聪明又可爱。 进步神速，我对他日久生情，只愿岁月静好，能长长久久。我们就这样相伴了千年。后来他和许仙说什么？ 一生一世一双人，若按凡人的光阴来计算，我和苏晨早就过了生生世世。不,不，不是这样的，感情不是这样计算的。我，我跟姐姐的感情，它是一天零十年，不是一百年。 谁傻瓜呢？你，你厉害，你厉害，连个凡人都比过、啊。<noise> 行了、啊，不跟你这个罪鬼计较咱们得好好商量商量，怎么对付那个臭许仙。我的事。 哈、啊。